各位，我是猎影，我们继续来玩烟火，好久没更新了啊，我都快忘了怎么操作了。哦，对，上一批呢，我们好像是这个，就醒来发现我们在家里了。墙上挂着一面支离破碎的镜子，到底是什么时候装上去的？现在应该出去吧？现在可能应该是门紧锁着，打不开。床头柜上摆着一瓶安眠药，我记得没有买过安眠药啊。还没收拾好吗？菜都快凉了。我听过这个声音，是电话里那个中年妇女的声音。哦，那看来应该是在田家吧？现在也就是说，哦，自动存档，那现在应该能出去了吧？现在，我去，高能。从镜子脱落的碎片插在了床板上。我想起来了，这是田家浴室的镜子。房间里怎么会有田家的东西？找找有没有其他可疑的东西。哇，掏了片镜子碎片，那就不用问了。这段的解谜应该就是传碎片呗。日历停在9月22日。奖状的表面的玻璃被砸碎，其中一块印着特殊的花纹。获得镜子碎片3啊，那应该是组装到这个镜子上的。不好意思啊，我调整了一下耳机的这个麦克风位置啊，我觉得夹的脑袋有点不舒服，就夹的我说话感觉有点不利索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每次戴这个耳机很怪。我其实平常是从来不戴耳机的，除了那种。这里有什么？小时候很喜欢枪战片的海报。这2年很火的电影海报。啊，一块蒙尘的旧布盖着落地镜，接下。对，能再薅一片。镜子碎成了几块，但有一块显得格格不入。这样就可以了。镜子丢失了几块，丢失了3块，这样的话就拼上这个。哎，这样又齐了。哇，第2张了。镜子里出现了一扇窗户，按 Z 聚焦窗户。预测有高能，预测有高能。哇！这里是田家浴室。这里打不开了。哇！说实话还是挺瘆人的，说实话，就刚才那一幕。哦，又回到这里了。获得蜡烛。哇，刚才那一幕其实还是挺瘆人的，就红色的那一幕，哇，外边都红了。空气中弥漫着刺鼻的火药味，雾气也比之前更加厚重。附近似乎烧过什么，先调查一下吧，看看。哇，花圈。
用钥匙打开了门。这个屋子之前我们没有进来吧？我去，这就非得亮这个红灯吗？我去，它反正在这种情况下就是深蓝色的或者是深红色的，那往往都代表都挺阴间的。说实话，真的是。该走哪边？这个门是进来的，然后能调查哇，先调查东西吧。日历22号啊，这是我们那个田芳芳说的吧？应该是小孩说的。我的生日快到了，妈妈说要到城里买个大蛋糕送给我。22日，吉利数啊，不算吉利数，不是吉利数，说错了，不好意思。一把正在滴水的红伞，只要把这个顺序改一下，一把正在滴洪水的伞，那我去，那就瞬间就有气氛了。这里应该是案发现场吧？这个封条是不是警方的那个封条？看一下。哦，好吧，那看来不是。我的天哪！这应该是那个芳芳他爸的那个屋子吧？我出来干嘛？调查一下吧。我还以为是调查电风扇，叫相框里的照片不见了。2个门，前面没路了。电话下压着一张黄纸。人死后7天，魂魄会回到生前住的地方，称回煞。为防止鬼魂迷路，亲人会在家中点蜡烛，魂魄循着蜡烛的位置能找到回家的路。我的妈呀，千万不能点蜡烛，我去，不然哪天点个蜡烛，好家伙，我真的我去，真的我去，要是那照这个情况来看，我在家里点一个蜡烛，我的家里直接百鬼夜行了，估计直接百鬼夜行了。黄纸回煞，还能再调查吗？蜡烛上刻着个2，刻着个这是3吧？啊，3。刻着个1，是否点燃蜡烛？会发生什么？哦，不能调查了。哎，这个能调查。蜡烛上刻着4，是否点燃蜡烛？墙上挂着一张黑白遗像，遗像一角写着田宇。田宇，我记得是芳芳的爸爸。墙上刻着蜡烛上刻着5，点燃。我去，预测有高能。这应该是电视的声音吧？哦，收音机的声音。收音机需要调节频道才能接收正常讯号。这该怎么调啊？我去，这个……哦，好像懂了，等会儿的，能不能退一下？按 B 是退出。就是我看一下这个，总不会是1、2、3、4、5吧？我去，这个1、2、3、4、5，我去，不会真的是1、2、3、4、5吧？还是说是根据高度来决定了？我再看一眼去。哦，那可能是根据高度来决定的吧？这个是最低的
1是最低，然后2、3和5是5是偏高，然后4是较低，然后2和3是中等吧，应该是这样吧，我试试看。1是最低，已经是最低了，然后2的话是大概这个位置吧，4是，哦不对，那2应该再高一些。哎，啊，摄影机正常工作，那看来是对的。根据这个蜡烛的这个高低位置来判断。收音机播放着唯一的诵经声，确定这是诵经声，不是马蜂窝的声音。对，刚才这个门是打不开的，不对，有2个门，门锁着啊，阳台门这是，这应该是田宇的那个房间吧？哎，我们的老师，陈老师，真巧啊，一晚上碰到2回了。小同志，你来这里做什么？陈老师，也许你说的对，田家案可能还有隐情，我会继续调查田家案的。你查到了什么？暂时还没有，不过我会尽力搜查田家的。啊，还有，这里是案发现场，如果你留下的什么痕迹啊不太好交代，所以啊，我知道了，我会去其他地方不打扰你的。小同志，我看你对案子蛮上心的，之前话说的有点重，你别介意啊。没关系的。哇，存到了。桌上的饭菜已经腐烂，边上放着一张照片。我的尸体不会腐烂在泥土里，我会像鸟儿一样死在天空中。好家伙，怎么死在天空中呢？死后火化了，把骨灰放到烟花里，然后点个火，呲儿上天，嘣，你就死在空中了。像是从某本诗集上撕下来的。哇，这个灶台有农家乐那既视感了。哇，酒坛里泡着一张全家福。我记得之前有人之前看油管上有人就怎么玩呢？就是这个把一张特别大的照片剪下来，然后放到就是类似这种罐子里边泡的是福尔马林嘛，放进去以后，然后不知道的就以为坛子里泡着个人头，其实是一张照片。反正我就记得之前有人这么玩过。照片为什么会在坛子里？得想办法取出来。应该是找工具吧，或者是我拿双筷子给夹出来也行。哎，这里还真是拿筷子夹。锅边摆着调味品和筷子，还真是拿筷子呀！我去，我的筷子。取呗。讲真有点恶心。我去，你们这全家福这画风，4个都不是正常人，我去，都是疯子感觉。全家福少了1个人，获得全家福。现在可以出去了吧？阳台门还是锁着。那这屋子应该没有探索价值了，可以换一个屋了。电视。电视没有信号。好吧，跟没调查一样。我新弄个高能啊，应该把照片放在这里吧？对。相框里的照片不见了，放进去，全家福。按 Z 扶正相框。什么 ？TV21啊，那应该是频道吧？应该是频道。我去，等会儿的，能不能再看一眼？我刚好像看见流血了。那几个大姐、大哥不是大姨、大叔流血了，老太太和老头流血了。21。
即将揭晓的是本期的特别号码。清江风采福利彩票，我了个妈！07、01、08、11、18、22。观众朋友们，清江风采第28期的特殊号码是04。哇，气死个人！我去，真的是。按Z清理屏幕。何桂兰啊，应该是那个老太太吧？怎么把电视关了？我还得看电视剧呢。电视太吵了，看着心烦。我早就说了，这彩票能说中就中吗？行了，一张彩票又花不了几个钱。田向荣，你知道家里还有多少钱吗？你上个月刚借你表弟1万块钱，家里就快没钱了。那是我亲戚，这个忙必须帮。大众脸充胖子。等阿玉工作安排好了，家里就能来钱了。安排，都安排几年了，钱一分没少花。你单位那些人当年都使着劲把着你，现在你被开除了，找他们办事都不上心。我们是服从国家安排下岗的，不是开除。再说，超市弄得差不多了，也能赚钱。行，这事儿我不管，我去做饭了。哎，咱家没钱这事儿不能让外人知道啊，尤其是他。我懂，这事要是让外人听见了，看你那老脸往哪搁。按Z清理屏幕。我去，好家伙，你们对话带上我干什么？我就不明白。田家宅看着气派，原来还有外人不知道经济问题啊！啊，我读错了，不好意思啊。田家宅看着气派，原来还有外人不知道经济问题啊！这里或许还藏着更多的秘密。哇，又开了一个门，客厅外传来了门打开的声音。哇，讲真，说实在的，真的是这个，确实有点。也就是说，刚才那边那个门是打不开的吧？刚才那边就是说，哦，不对，这不是门，是个帘子。哇，这音效做的还是挺人性化。那应该现在不是来这儿吧？可能是刚才那个门，会不会是阳台门？啊、还是打不开的。那就看来就这个房间就没有探索价值了。这个房间看来11指针室啊，一动不动，似乎坏了。35盘。一些关于风水天象的书，其中一本夹了一张纸。新月农历初1、30，满月农历15、16，上弦月农历初7、初8，下弦月农历22、23。满月6点升18点落，满月6点升18点落，上弦月12点升24点落。新月怎么这么复杂呀？我去，新月18点升6点落，下弦月24点升12点落。那就甭问了，这就是解这个谜呗。哦，好吧，那看来不是这个。这还有东西。星期1，
初期，月落乌啼，风属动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前面没录了。安 Z。停，我好像看到窗户上有什么东西。哦，看错了，那是个福字。啊，我刚以为那个福字是鬼脸。现在能做了吗？把时间调到。好吧，我大概能猜到了，就是这个。再看一眼，它标没标日期？农历5月初7。跟这个有没有关系？我看一下。等会儿。哦，好，明白了。我开始看一下，农历5月初几来着？初7是吧？5月初7的话，初7、初8上弦月，也就是上弦月是12点升24点落。12点升24点落。哇，真就这么巧吗？那看来这解谜还不是特别难。这么好玩吗？能跳吗？老田，我在这儿。谁呀？这是？哦，明白了。东西呢？在这儿，新鲜的。这老太太比老头高这么多。你看，成色多好，估计是清朝哪个达官贵人的。行了，收起来吧。哼，你又不上手啊？我只是帮你拉客户，不碰这些。我懂，死人的东西晦气，你忌讳这个。周3带你接客户，等我电话。老田，提前谢你了。对了，老田，自打阿宇结婚，你就不干这个了，怎么又拾掇起这个行了？和你没关系。老田，听说你给阿宇找工作花了不少钱。我这人虽然抠，但记得住别人的好。你要有什么困难，我们田家不缺钱。以前的客户想要几件古玩，我不好拒绝，才找的你的。哼，早说吧，没事就好。那我先走了。晦气。好吧，不用问了。倒卖这个古玩陈设，不是古玩陈设，是倒卖那个什么，反正就类似盗墓吧，啊，倒卖文物吧，应该是。钟上的装饰画脱落了，里面藏着几张彩票，一张彩票都没中吧？挂奖去。你还真以为能转运啊？哇，好现实感觉。你儿子生在田家是他命不好。这都是报应。我去，该下葬了，过了时间不好。你再陪会儿阿宇。阿宇在阳台种了一些花，
我去看看，挑几本好看的，种在坟头。人都没了，还种什么？阿宇喜欢那些花，种在他坟前，肯定高兴。阿宇会做错什么？不该遭报应。什么报应？这么多年来，你们遭过罪吗？我干那些活，就是为了赚更多的钱，给你们好吃好穿的。那你说，现在他害病死了，这是谁的错？下葬的人快来了，我去阳台看看阿宇种的花，有几盆坏了，看着心烦。真相大白了。哇，已经出现了这个鬼脸了，这个眼睛冒血的纸人。那现在应该是，那我明白了，现在就应该去阳台了吧？阳台门应该是开了。哇，我刚看地上有个板锹啊，不如拿板锹屋里超度鬼得了，干脆。现在能上来了，哇！调查哪个呀？这个吗？一束即将枯萎的盆栽，安在清理枯枝。我做错了什么？谁说的？啊，这应该是那个老头吧，田老头。我给儿子找的工作体面，别人挤破头都进不去。给儿子盖的房子是这一片最气派的，所有人都在仰着头看我们。我从来没做错什么，这全都是你的错。叶景山，你害死了我儿子！我的妈！啊，应该是田宇吧？爸，入秋了，在阳台睡着，容易着凉啊。有毯子，不冷。再说，你妈整天神神叨叨的，听着心烦。芳芳睡了吗？写完作业就睡了。她有没有说什么？临睡前说想爸爸。那这个人应该不是田宇吧？可能是赵小娟。她还小，离不开大人。芳芳和你妈最亲，你妈把她当宝贝。我们俩都想看着芳芳长大，你明白吗？应该是赵小娟吧？我觉得应该不是田宇了。爸，我明白。那就好。这段时间多陪陪芳芳。爸，如果冷了就进屋。我在这儿挺好的。清早一睁眼，楼下全是乌泱乌泱的人，他们啊，都仰着头看咱家，眼里那个羡慕呀。有次我还看到阿宇混在人群里，我叫他上来，可怎么喊他都没反应。爸，您是做梦了？做梦？如果这是梦该多好啊！这里已经没有调查价值了，可以走了。电话，门锁着啊，那看来不是在屋里，在哪里啊？
的电话吗？啊，这个人应该是赵小娟还是田雨？喂，芳芳啊，给你买的衣服喜欢吗？喜欢呀，那就好。奶奶，奶奶再给你说个好消息啊，老太太吧应该是。奶奶再给你说个好消息，这周六带你去见爸爸。对呀，他回来了。到时穿上新衣服，让爸爸好好看看。是芳芳奶奶的声音。田雨回来了是什么意思？画像歪了，永远怀念。相框里的遗像消失不见了，正中画着几个音符。这里已经没有价值了吧？这里，哦，又是我们的老师。哇，这么多音符！陈老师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我也不清楚，这里很奇怪，房间布局似乎不断在变化。不过这扇门的花纹，我有印象。芳芳有一本日记，封面就是这种花纹，而且这扇门和那本日记一样，都设了密码锁。陈老师，你知道密码吗？这是学生的隐私啊，我当然不知道了。或许有什么线索能打开这扇门，我去找找。警官同志，我们能不能一块儿找？芳芳是我很重视的学生，我想知道芳芳一家究竟经历了什么。如果你怕我破坏现场的话，没关系的，陈老师。正好我想了解田家的过去。你在青潭镇待的时间更长，应该比我清楚。你想知道什么，我都会尽力解答的。这个小镇可藏不住秘密哦。陈老师，感谢配合。陈星穗加入了队伍，哇，2个人了，现在是重新调查一些地方，能获得更多的线索。哇，音符，哇，全是8分音啊！我去，还有22是一个，他看几个密码，我开一下这个门试试。陈老师，密码有没有可能是芳芳的生日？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这个，但是打不开。对了，陈老师，挂历上写着农业开发银行清河分行赠。田家以前有人在银行上班吗？芳芳的爷爷田向荣曾经在那个银行上班，几年前下岗了。关于田向荣的事情，你听过什么传闻吗？我确实听到一些年纪大的老师说过，他们说田向荣很有钱，但这些钱来路不明，甚至还有传闻说田向荣倒卖过文物。他从别人那获得文物，然后卖给银行的大客户。镇上的人认为是田向荣卖死人的东西，欠了死人债，所以儿子遭了报应。死人债，这个门现在能调查吗？看一下，门需要输密码才能打开啊，那看来是不行的，先找一下线索。哇，这里房子变了，门打不开了。这个门能打开吧？门紧锁着啊，都打不开。前面没路了，这里看来是没价值了。难道跟音符有关系吗？
4分8均分外加一个2分。啊，跟这个没关系吧？我觉得想的有点远了，不好意思啊。相框里的意象消失不见了，正中画着几个音符。我记得门上画了音乐符号，说不定这段旋律对应了密码。我看看，5351哆啊，哦，送别的前奏，好像是啊，so mi so do la do so， 是这个吧？好像是啊。最后那个都是高音，在7之后啊，可以理解成8，应该是5358。哇，这都能想出来！我肯定会想成5351，真的。陈老师，你是教音乐的吗？我教语文的，学校里没有音乐老师，所以有时我会教一些简单的歌曲。这首歌我很喜欢，学生们说，等我结束支教离开这里，他们会唱这首歌给我。这或许就是密码，去试试吧。长亭外，古道边，芳草碧连天。哇，有一个密室，门后出现了朝下的楼梯，深不见底。想想就瘆人，真的，这种地道下去，还带回音，然后突然冒了个笑声出来。哎，怎么了？刚才身后好像传来小女孩的笑声。小女孩的笑，可能是我听错了。我说你疑神疑鬼的，是不是害怕了？我是警察，不信鬼神这一条啊，不信鬼神这一套。走了这么长的楼梯，又回到玄关了。不过这里的气氛跟刚才不同。先四处调查一下吧。啊，这里已经被贴上符了。先不进屋子吧，先看一下。墙上贴着一张日记残页。今天我们去市里玩，妈妈给我买了玩具相机，爷爷奶奶带我去见了一个老婆婆。回来的路上，爷爷和奶奶吵架了。妈妈给我买了玩具相机，爷爷奶奶带我去见了个老婆婆。回来的路上，爷爷奶奶好吧，刚才读过了，有点喜感，这真有点喜感。下次这种事情别叫上我，我不相信这些，让人看见不好。看神丢你脸了！你不就读过几本书，摆什么臭架子？神婆说错啥了？他一算就知道你动过死人的东西。他胡猜了，一信就上套了。田向荣，我不管你信不信，芳芳不能再出事了。神婆给了我一些符，贴在家里辟邪。还有，找时间给你得罪过的人烧点东西。我不信这些，不烧。你天天睡阳台，怎么就会把你冻死啊？我来弄，田向荣，你造的孽还得女人来收拾，丢脸不？沈波还说见到阿宇了，他很想咱们。1星期后去沈波那儿，他能把阿宇叫过来。你要不信就待在家里，我带芳芳和儿媳去。你们去吧，我不去。这里被封死了，门消失不见了，只留下
一堵砖墙。玩具相机，墙上挂着一个玩具相机。玩具相机有啥可调查的？这还能照相是吗？截图，肯定越来越阴间，不用问了。第3章，哇，叠嶂中，哦，你妈眼睛歪了，我去，这什么情况？这还能？我去，这也太高级了吧！这相机，给我来一个。门上贴着一张纸条：先吃饭，再做作业，最后睡觉。能不能进去？看切一下。一个紧闭的门，墙上画着一扇紧闭的门。来，我先探索一下吧，反正先。哇，这里，哎，等会儿，这里出现了一个神像中藏着小女孩的涂鸦。那看来这里应该就是刚才田雨的那个房间吧？对，恢复正常了。然后调查神像嘛，这也不像神像啊！我去。看不出是什么派系的神，大概是当地信奉的地方神。里边有个东西，神像后有一张日记残页。3月19日，晴。今天我们去看上次的老婆婆。奶奶说能见到爸爸，爷爷怎么也不肯去。出发前，我们折了很多亮晶晶的元宝，下上上。右左下，这是什么解谜啊？这刚才都读过了。使用方向键操作。然后呢？然后，你确定这是元宝？好吧，我错了，怎么看都是纸船，好吧。这看着真不太像元宝，有点像纸船。这应该何慧兰是那个老太太吧？张姐，芳芳不能进来吗？神婆吧？这叫魂啊，可能叫了孤魂野鬼。芳芳年纪小，阳气弱，怕被小鬼勾了魂儿，就让她在外面看着吧。那行，张姐，麻烦你了。对了，窗户带上，别让煞气出去。好，小娟儿，去把窗户关上。我等会儿不管发生什么，都别打断我。你们可以问问题，他想说就会说，他不想说也不要追问。还有，魂终究要回到该去的地方，别留恋哦。我这加的有点多余啊！我的妈！这应该是田雨吧？芳芳，芳芳，醒醒！这人谁啊？也不说是谁，哎呀，好难，我都不知道到底是谁。芳芳，出去玩吧，外面可有意思了。联机 Z 我好像错过了什么。芳芳，来这里。这是干嘛？
这怎么？许多人说池塘外很危险，这怎么突然变成治愈系的游戏了？这里有很多死路。哇，这 BGM 好治愈啊！一只蛤蟆念着听不懂的咒语。他长得很像爸爸，可他不是爸爸。你这比喻，你爸长得像蛤蟆是吗？这比喻可以。美人鱼。人鱼妈妈皱着眉毛，看上去很不开心。她说：“我想念故乡的大海。大海很广阔，在里面自由自在，而里面的路弯弯曲曲，到处都是死路。我很想帮助人鱼妈妈，可我也找不到出去的路啊。”这是个课文吧？我记得。小蝌蚪游啊游，他们看见了小乌龟妈妈趴在石头上，游上去问乌龟妈妈：“我们的妈妈去哪里了？”啊，田芳芳，田芳芳，田芳芳！哇，哦，应该是老师吧？田芳芳，你怎么又在开小差呀？其他同学都在好好听讲，怎么就你不好好听啊？回去把课文抄10遍，下次再这样就把家长叫过来。对了，还有件事，明天学校新来一位陈老师，代替我教你们语文，那就是那个陈老师了吧？到时候都给我穿整齐点，别让人家笑话。陈老师，欢迎您啊！这里应该是芳芳上课的地方。陈老师去哪儿了？行，先到这里吧，这一批，好吧。